我们偷偷来试一下外国人喜欢吃的这款零食到底是什么味道呢？盘子剪开，倒点水，神奇粉末，我居然闻到了肉的香味，这让我对它充满期待啊！一条小章鱼腿完成了，然后来调一个章鱼小丸子的酱，加两次水。我是一台没有感情的搅拌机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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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倒进来，小章鱼放进去，好了，现在我们拿去微波炉里面烤40秒啊！期待期待，到底会是个啥味道呢？哎呦，膨胀了膨胀了，闻起来好香啊！最后一步，我们给它调个沙拉酱，把酱刷上去。天啊，我简直不敢相信这是我做出来的，赶紧来试一下到底好不好吃！天啊，超级无敌好吃！那我喂你一口。哇姐，这是你